好，大家好，那我们今天呢继续来学习这个深度类神经计算跟这个应用这样齁。好，那我们继续来看这个一至四齁 ,one layer 的 neural network。那前面讲的齁这一个很细的部分齁，就是我把很多这一个各位同学以后要去 programming 的那些参数跟那些 weight 的部分呢，已经做过那个前面的那个三节的说明齁。那更细的部分呢，因为这个都是以后各位在写程式的时候会面临到的问题齁，所以我们在录这一节的时候我会花多一点时间把这一个参数变数把它讲清楚说明白啊，让同学们呢在整个未来的那个程式设计的时候呢会比较不会说搞不清楚齁，那到底怎么样跑法。比如说我们这个是一个 multiple input 跟 multiple output 的一个 neuron 齁，这样的一颗 neuron 齁。那这里的话你可以看到，我就很快写一下，就是这里的话总共怎么样，有 K 个 input 齁，是 P1 P2 P3 齁，其实我把它画两个就可以的齁，我都画了一个齁到 PK, 总共有K 个齁 ,K 个 input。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把它写成这个向量形式。那有些书会把这个 P 写成小写的 P 齁，那无所谓齁，因为input 大概就一排而已齁，所以我就把它用大写的 P 把它写出来这样嘿。那第二个，那这个很明显的话就是说这个都要变成用向量来看啊，它就是一个 K 维度的 input 齁，那一般的话如果没有什么太特殊的这一个资料的那个说明的话，那它大概就是会在 RN 空间里头齁，在 RK 空间里头齁，它是 K 维齁，那 R 就是我们时速齁，我们的时速这样嘿。那这个时候你可以看到还有什么样 ,there are ESC, ESC neurons, in the first layer, 那出现的这个特别讲这个 layer 这个名字出现齁。那在我们这一章讲完以后，我会很仔细的把 neural 有关于 layer 的名词把它规范清楚。这个都是未来各位在套引用那些套装软体的时候，它会规范很多 layer 的那个的一个层次齁，还包括 layer 里面的个数齁，那有需要在这一章一开始的时候我把它讲清楚说明白齁。那为了简单起见，我只画了 S 齁，就比如说这边是一个两个三个到最后的 S 个齁，总共 S 个这样一个 neural 这样的齁。所以共有这个这个 S 个 ,S 个齁，因为这个可以看出来齁。好，没问题，我还是按部就班啊，慢慢把它讲清楚这样齁。那这样的一个状况就来了。就说我这边有K 个 input, 那 K 个 input 呢，我们前面已经讲过multiple input, single output, 下面 multiple output, 我怎么去处理它齁。所以这个时候可以看到 W1, 当然它就变成是一个 weight vector, 一个 weight vector, 它是这样，这一堆 input 的人呢跟第一颗 neuron, 第一颗 neuron 怎么样，第一颗 neuron 连接的 weight, 好，那连接 weight, 那我就给它一个什么，很明显变 W11,W12 到 WEK, 那这个变数的变化待会我们再做一个说明，因为同样的问题各位在读那个线性代数的时候会面临同样的问题，那我尽量慢慢把它讲清楚，把它讲清楚这样，所以第一次看到它哦，用两个就是我们常常讲的 IJ 的这样一个变化出来的。那同样的道理，所以我就讲说，那等于说 WS is the weight vector from input to neuron S, 所以等于是这一排你可以看我在这边画的蓝色的话是代表怎么样，这一排 input 跟第一个 neuron 的那个 weight 的连接啊，画青色的部分的话是跟什么，跟第 S 个。那如果全部画出来密密麻麻齁，那我前面也画了一些引用了一些那个自动绘图的那个这一个工具画出来那个密密麻麻的连线，有没有，那每一条线其实你的头壳里面要有一个什么，要有一个很清楚的一个什么一个想法这样齁。好，所以这个呢可以看出来，就是我们这样，我们是S1 S2 到 SK 齁。那同学问我说为什么不 ES 2S 到 KS, 那后面呢会告诉你们答案齁。那这个完全要遵循这个线性代数的那个表现方式这样齁。好，那这样的话就可以看到，就可以很清楚看到我们前面这个已经讲的这些符号，我就尽量把它不要用一张投影片把所有东西都呈现出来，这样同学会有一个资讯负载齁，我就慢慢的呈现齁。那这个也是我在早年学习这个 neural 的时候齁，面临到这一些weight vector 的表现方式齁，因为要写论文嘛，要写论文还包括要撰写程式齁，所以花很多时间去把这个符号理清楚齁。好，那这里到 LRS 的 output, 我们有 S 个 output,AE,AL 到 AK,
啊，你可以看出来。所以那这个就形成一个什么？形成一个好 S 维的什么向量 ？S 维的向量哈。所以这边同学要特别注意一下。哦，那这个如果说哦，他就把它写成 A， 把它写成向量 AAL 到 AS 哈，那就等于是我们前面的这个什么，这 internal 的这样的一个啊，这样的一个啊 output 的值哈，那把它经过 F 的这个 transport function 把它送出来，送出来的一个结果哈，所以这个可以很清楚看到。那中间的第一条线，就按我们前面讲过 W1 转至 P 啊，再加上什么 B1 哈，如此类推哈，如此类推，好，你可以看出来，如此的类推把它算出我们这个一个变数。那一个很简单的样一个投影片就可以看到好多密密麻麻的布线，好多密密麻麻的布线哦，是这个也没有办法哦，这个啊就是我们要来做深度学习相关的知识哦，我想这个有必要在这边讲清楚说明白哦。好，那我们再来看，诶，那最后在写论文甚至在呼叫那个演算老师会用矩阵的一个形式哦，所以这个我们就来看看矩阵形式。那我就怎么样，我的 weight matrix 把前面的 weight vector 把它提升变成 weight matrix， 所以我就把它放在这里，你看把 W1 的转正放这里放这里放这里，那甚至也就把它写成这样写在一起，那再做一个转置，做一个转置。因为我在前面讲过了，我们线性代数包括我们工程设计的时候向量都是 column vector， 都是 column vector， 所以这个是这样可以看出来。那这个时候你可以看到，哦，那我们的这个 W 转置的话其实这样，我们 W 转置的话其实就是什么呢，就是这一排，就是这一排，哦，这一排我们看到，嘿，可以看到很清楚的就是这一排这样一个向量，因为就是这里把它转置过来这样一个情况。好，那很明显的如果我不转置的话就变成 R 怎么样 K 乘 S 的一个矩阵，那等于是它把 reverse 过来，所以这个是一个 S 乘 K 的矩阵。那这个其实如果在线性代数里面来讲，它是一个什么线性映射，那线性映射就会有那个定义域空间对应域空间的结构的变化，那我们在这边先不要那么复杂，先不要把这个引进来，因为要做更进阶的那个线那个类神经网络的这些研究生的话，大概就会去学到有关于这个线性映射的那些性质跟特质，来进一步说明。那我们现在先来看看我们的用矩阵来表现的一个结果这样。所以这个那中间这个就是我们 AEN2 到什么 AEN2 到 NS 啊，就 W 转至 P 再加上 B 有没有，哎，就是这个结果啊，这个结果就我把它重新特别强调这一块的一个写法，好，写法这样，所以它 output 就变这样子。那 output 的写法就前面就是说也讲过了啊，很多书就比较偷懒，那其实这个函数的定法这样定是不太 OK 的，因为它本来是 R 映射到 R 啊，那如果这样写法的这个函数就变成这样，这个函数就变成是就变成是从 RS 映射到RS 映射到 RS 的一个向量这样，所以这个本来是一映射到一，那现在变成，所以也没办法，因为很多课本就这么写，就是说你要了解这边就变成这样，就变成是这样，变成 S 维，那映射过去也就变成是 S 维，所以这个是很多课本的偷懒，你可以看到映射过去就变成 S 维，没有一维两维到 S 维，所以很多课本不愿意再重新规范就直接就写了，就直接写。那甚至有清楚一点的话就写这是 F1 这是 FS， 那 F 就等于 F1 FO 到 FS， 所以这个看不同的课本的写法，但是不管怎么样这些符号你要晓得一下就好了，所以原则上就变成这样的一个出来了。那问题麻烦来了，就说刚刚那样的写法是非常符合线性代数的那个函数的特质，我在前面也讲过了，可是不好玩，为什么，你看为什么我这边又取了一个标题，因为这个都是我在多年教学面临到的问题，所以我就希望说利用这一次所以 deep learning， deep learning 其实也是包括 detail learning， 我来把它讲清楚说明白。所以很多课本重新定义就是会把原来的这个本来这么一个转置它就不要了，它不要就干脆就把这个 weight matrix 把它定义成是怎样，前面的转置就直接定义了，所以这个时候就直接定义成这个结果，好，就是按照前面的做法，是我这个转置转置转置，我就变成 W 转置了没有？好，那他不要了，好，不要的，就是我用了基本课本，那干脆就直接就把 W 转置就直接定它成叫 W， 好，这个注意哦，同学就注意哦，就说这次收播完我的节目以后，你再认真看一下那个符号的变化，那没有关系啊，因为这个是约定成熟，约定成熟以后就简单了，所以你看他把约定成熟在这里有没有？这把约定成熟在这里。那整个的话就很非常清楚的可以看出来没有什么太大问题齁。
所以我就把转字不要了。那这是什么理由？理由就是为了简单起见。那还有一个，如果说我的计算，比如说我这一层的计算 W 带着一个 W 矩阵的转字再来跟input 做计算的话，那后面的话我要做一层两层三层很多层的计算的时候，又带转字再带它的阶层的符号的话，就非常难表现。所以呢，为了 especially for 怎么样 computing of multi layers， 除了为了方便起见，那为了未来的那个很多层的计算的时候呢，很多课本就开始就把这个 weighted matrix 直接就不再考虑那个 W 转字那个方法，所以我前面的考虑是完全站在线性代数，那现在是站在这个行规里面它的一个表现方式，好，那这样大家熟悉就可以了。那这个是我们的 internal， 所以这个地方呢就不再写什么 W 转字 P， 这直接写 W 的，就写 WP 这样，那这样就很干净利落，但是这里面的计算完全没变，就单独对那个什么，对前面讲的多维对一维，多 input 对一维的那个，这里面完全没变，所以回去再细细的推一下，就说以前我们在读书的那些烦恼符号的那个不一致性，后来你要离性以后，你写论文才不会造成困扰，好，所以可以看到最后的结果，你可以看到就直接就写这一块了，也没有就 W 转字就不要了，所以我就要把它定义叫 redefine， 重新定义一遍，定义一遍，那这个约定乘除又就简单了，所以这个就可以看出这一块出来，好，这样就变成相对的简单了，那 OK， 接下去我要定义，因为来看看这个 layer， 这个 layer 又很讨厌，就是说在课本里面或包括很多的论文的写作里面到底 layer 怎么定义，怎么定义，比如说 the computing layer consists of S neuron due to each neuron corresponding to a cell body， 就这个你可以看到这个我们之前面讲的它是怎样，它是可以计算的，因为它做 summation，做 summation 可以做计算的，所以这个就是我们真正要的，这一个neural 的那个 computing，那可是问题来的 P is the input vector， 那 input vector 本身怎么样，它没有计算能力，它只是一个也许是一个暂存的一个buffer 这样子，那把那个 data 记住，准备要把它送出去而已，它并没有做一个什么其他动作，但是一般的我们还是把它称作叫什么 input layer， 那为什么要特别称它 input layer， 因为你发现这边的个数是 k 个，这边的个数是 S 个，那很明显如果没有讲它是 input layer 的话就没有办法展现出它的个数，所以这两个是不一样的一个状况，好，太多细节的，就是说你在读书的时候尤其是我们现在这个 neural 包括这个深度学是显学，你就必须要把这边的观念弄清楚，尤其我这个近五年来很多研究生都开始用深度学习当他们的那个硕博士论文毕业，那中间这个观念很多都不 OK ，导致于我们在指导起来非常的辛苦，所以 S is the output vector， sometimes we call it the output layer， 这个也把它叫 output layer， 这一块也把它叫 output layer， 但是你要注意哦， output layer 跟这个的 layer 你看个数是一样的，所以可以算是多余的，可以算是多余的，所以有人要这么叫，所以如果说 we only consist 的什么 computing neuron 只考虑这一层的话呢，The right model 这个 model 的话，事实上只有一层而已，这一层这一层。但是一般的话，他们会把它叫两层，因为这一层的个数跟这层个数可以不一样，但是这一层的个数跟这层是一样，是直接是它的 output 而已，所以这个很伤脑筋，所以 only one layer in this architecture， 如果只考虑 computing 的那个 capability，所以你可以看到，所以 the computing layer is also 什么？The upper layer in this architecture， 意思就是这一层跟这一层的个数是一样的，所以最后这一层可能就不讲了，所以这几个观念，就是说在你们如果后续深究这个相关的论文文献的时候，你就会有这样的困扰，那我就想办法说在这个地方把它讲清楚说明白，好，那这种情况之下呢，好啦，那问题又来了，很多的课本就跟你讲，我告诉你我现在给的一个什么样大小的这个 neuron，所以 how to specify 如何说明 the size of the neural network， 像说这个例子，以这个例子来看，你看 there are six input in this architecture， 它有六个 input， 有没有，这个是一般的那个网络上可以找到工具，因为这个自己画又画死掉了，有没有看出来，所以这个很明显就是说，它有六个，六个 input， 那再来你看 there are four neurons in this architecture， 那这个其实我刚刚就讲过了，这一层其实就是我们的什么 computing layer，
computer layer， 因为它的个数怎样，你可以看它总共它是 R4， 它可以跟什么，可以跟 input 不一样的，所以这一层直接也可以把它看作怎么样，直接输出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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样的一个状况也没有，所以可以看出来。所以呢，你可以看到 also there are four 怎么样 output in this architecture， 所以没有什么太大 different。 所以 however the way the method is connecting from R6 to R4， 为什么特别这么讲，因为它是从6度空间映射到4度空间里面来，好，就是这个点一定要说清楚，它是 input layer， 要不然没有规范 input layer 的大小的话，你就讲不清楚，说明不明白这样。所以因此呢，我们就给它一个名词，就是说这个 W 转字，你看没关系，最后你就把它变成，就是说不要这个，就是说就最后这个的话还是会把它按照前面的重新 define， 你可以把它看成是 W6 映射到4，所以这个就可以不用管它了，可以不用管它这样，所以这个就是为了后面这样的一个方便起见。那记住这一件事情，记住这件事，尤其是我们这个 neural 学 neural 不懂得 big propagation 就不行，当要学 big propagation 这些符号都会出现的。好，所以这个是非常有趣的一个问题来的。所以呢 the number of this 就是 the number of inputs is not equal to the number of neurons in the first computing layer， 也就告诉我们说这两个，一个是6一个是4，他们两个是不等的，所以这个地方一定要特别被说明，要特别被说明。所以最后的结论，它是一个644，或者后面这个4就不要了，叫64 Fit Forward Neural Network， 它是直接从这边 input 进去的，就我们就直接讲64就可以了，6是代表 input 的大小，4的话代表第一层，那就为什么讲就把它干脆叫了两层啦，那因为一般的课本讲它一层的原因是因为它只有它有计算能力，好麻烦对不对，非常麻烦。好，没关系，那赶快来看一个例子，假设我要设计一个的什么 KS fit 什么 forward neural net， 就我们前面讲过的 K input vector 有没有，这个 S 个 neuron， 那这个 S 个这个 S 个 output， 这个好，所以这个没有什么问题，没有问题，所以我刚刚把名词重新定义一遍的。那最后看这个例子，前一个43 43这边就4颗，这边就3颗，三颗，你们看出来，所以可以看出来我们这个样子。好，太快了，所以原则上就是说这个例子就很清楚告诉我说，特别在说，尤其我在编这个东西，你看我还要把它重新打进去，有没有，你们看到我是一个一个打字，一个一个字打，所以我在写这个时候是重新怎样，重新要敲进去。那考试的时候我就很喜欢出这样题目，让你们把那个每一条线都把它布上去，把它布上去，因为要看你到底弄懂不懂。那因为我这个在写这一块的时候比较赶一点，只是确认这些东西而已，理论上还要要求你们把它矩阵形式写出来，把它 W 给写出来，这个 W 等于多少要求你们写出来这样。那包括它整个的这个的 A 等于怎么样呢， FN 这个都会要求你们把它写出来这样。那这个你们可以自己再做一下练习，所以关键就是这些细节，这些细节还是希望你们认真的注意一下。好，那我们呢这一节呢就先到这边了。